大家好啊，我是龙嘴师叔。今天是刚好下雨天，呢，我昨天就把那个猪苗运到我开荒种猪头这个山这边了。今天早上一路都下雨，刚好现在是种那个猪头最好的时机，因为现在下雨天那个地也淋湿了，所以就种猪头它就被生长了。现在我就昨天把那个猪苗吧，后面这个猪苗就是用那个3轮车运上来了。昨天就没有下太大的雨，就没有拍照，所以今天就和大家分享一下。现在呢，我们就等一下就跟大家怎么样去种这个麻竹笋，怎么去做，因为它这个是要讲究一下那个技巧的。因为我们种这个麻竹笋，它有的是种的密一点，有的种的是缩一点，所以我就选择种缩一点，种那个8米乘8米就行了。在山上种这个麻竹笋就是8米乘8米就可以了。如果一般是在那个平的地，很多人都种10米乘10米，但是山上和平地不一样，因为这个山是没有平地那么平，所以就是这样。好了，我现在准备好挖一点那小坑，准备种那个麻竹笋，等一下和大家分享一下啊。你看，这个是我们昨天运过来的竹苗，这个之前弄好的，现在可以就是一颗颗的种下去，种下去就可以了。种下去的话，像那么大的竹苗，2年都可以砍笋，不笋砍了。这里就不多，这里我就弄了60颗过来，60颗这里的，今天把这个60颗种下去续香，但是这里不够，还要不够那个株苗的，还要几百颗。朋友们，挖个小坑，把那个株苗放下去，这样就种下去的。
下雨天是种那个猪苗的时候最合适的。现在我们先种这个猪头呢、麻竹笋呢，现在种还可以了。因为下雨天嘛，下雨天种，现在它都是它生长，一过完年它就春天来了，它就生长了。啊，刚刚种这个猪苗下来，这个很大，越大的猪苗就越好，就比较快是有收入，有那个笋来。这个那么大的，今年应该有笋了，有麻竹笋。这个一路种过去，这里有一棵，下面一路过去都是种的。这里也不多，也就是100多亩，种了100-200棵差不多。这个是拿来入那个猪苗了，现在放在地上，拿来入那个苗，明年可以种了。它伤了的话就可以种。关注我，自己开发种这个麻竹笋呢，也不是很容易的，要慢慢来，一步步来。先要把那个草拔光，又要请那个挖掘机把路弄好，自己还要来挖那个小坑来种，一步步来的。因为昨天下雨就把那个种子送过来，今天就可以种。刚好今天下雨，下雨的时候就来。现在是毛雨不大，看天上起了很多那个雾，很多雾扫，下雨毛雨哦。好了，老铁们，我要开工了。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啊。开工还要把那个小坑挖好，把那个猪苗种下去，管时间，管这个下雨天。好了，给我点关注，点个赞，谢谢大家。